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卡罗娟。现在呢，有人来抓这个烟鸡啊，我们去帮忙一下。现在呢，来了两家人来抓这个烟鸡啊，他们呢是亲戚来的，一共要抓30多个，这也是挺多的。因为呢，我们这个烟鸡和母鸡都是挺多的，所以呢，他们打算慢慢挑选。现在呢是中秋节前后，所以呢每天来抓这个烟鸡的人呢还是挺多的。烟鸡呢，我们现在还是卖12块钱一斤，这个母鸡呢11块钱一斤，都没有涨价。过了这一阵呢，这个来抓鸡的人呢就会慢慢的减少了。今年呢养的不是很多吧，今年的烟鸡只有3000只，这个母鸡呢1500只左右。如果是往年的话呢，我们烟鸡会养多一点，养到4500啊左右就差不多了。今年呢整体的行情都是挺差的，所以呢不敢养太多，万一卖不出的话呢就是要亏本的。像我们这里卖烟鸡呢，它季节性很强的，就是这些农村人呢一般都是抓回去养到过年它就要吃了。如果呢这个鸡我们现在再进苗去养的话呢就已经来不及了，因为这个烟鸡啊它的周期挺长的，起码要半年以上这个烟鸡才够老啊。刚才那两家人呢已经抓完了，抓了30多只吧，他们已经回去了。然后呢现在又来了一个阿姨啊，要来抓这个鸡啊，她呢抓的不多，要抓6只烟鸡而已。现在的烟鸡呢都挺大个了，一般都有4-5斤左右啊，这个也是挺重的手感。这批鸡呢已经养了3个多月了，不到4个月。最近呢这个天气还是挺热的，虽然入秋啊，但是南方地区呢这边的天气还是比较热的。这3只呢都是有气管炎的，就是这种咕咕咕的破音呢、啊。就不能卖给他们了，自己吃点药打点针，过段时间呢它就会好了。一般呢我们卖别人这个烟鸡呢都是选最好的来卖的，不好的呢就留给自己慢慢养，过段时间之后呢它也会变好的，病也会变好，这个鸡呢也会长得比较好看一点。这两家人呢一共是抓了多少只啊？8只烟鸡，8只母鸡，9只母鸡，还有3只烟鸡。然后呢，第一家人呢加起来就花了918元。第二家人呢抓的比较少，一共是花了618元。我们的单价呢就比较优惠，它3毛啊。这个烟鸡本身是卖12块的，现在卖11块7毛。这个呢母鸡呢本身卖11块的，现在呢10块7毛，这个11块7毛。刚才呢那位阿姨她就抓了6只烟鸡而已，一共是花了339。6只烟鸡平均每只要多少钱呢？就是339除以6，每只要56.5元，大家觉得价格怎么样？其实呢还是可以的吧，这个烟鸡呢只养了3个多月，不到4个月。这个烟鸡呢已经抓好了，这个连续来了2波人了，现在搞了1-2个钟了，这个人都要累死了。其实我是很惧怕这种情况的，就是那客人不停的来啊，不停来，然后你要帮他们抓这个鸡，其实这过程是很累的，而且抓完一波又一波，每到每年这个高峰期的时候呢，都是很痛苦，这个压力还是挺大的，就这种，每次听到别人那个哔哔哔的摩托声音，都是吓得有点压力。好了，现在呢，我们就继续喂鸡吧，这个鸡还没喂完呢，现在已经下午4点多，搞了2个多钟啊，这个还是挺累的。好了，我们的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的朋友欢迎点赞加关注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